待人談情講究勢均力敵，我有江山也要面對孤僻。如果你的信仰是那負行的孤寂，我嘅信仰就係愛得徹底嘅這種似是即非。如第個個這一聲叫突再痴情，都換唔到你哪怕一瞬間嘅聽。我知道你堅想重任也就是命，但我唔信命還是輸得冷靜。其實我那類似係妖魔，只不過想找個人陪我蹉跎。你一心去西天取你嘅經書幾多，難道都不給我這滿城煙火？通關文件既然交到你手，奈何一句來世若有緣聽落似寂寞。我敢於逆天卻輸俾你的佛，原來最好嘅結果也就是錯過。